市长北昨天证券说北部确实确定两百亿度，而且还说反对中电北送最大声的是卢秀燕市长，会不会觉得证券在甩锅？确认这个议题，啊，不是今天发生的啦，这公开讲啦。那政府面对确定的问题，这么多年来都没有想要去解决，我们也提出了很多多元能源的配比方式嘛。这才是我们一劳永逸的方法。那目前面临的缺电，我们也希望中央跟地方大家一起共同面对，但是中央一定要正视，真的好好去用多元能源的配比方式来告诉咱全国人民，咱什么能源要配比多少，未来是怎么一个状况，才不会缺电。一点两公我请这，我老人民都搞不清楚啊。你只知道说北部缺电，那中部不送电，到底事实是怎么样？那中央地方一起合作，要面对缺电问题，境外可以是破例，应来该管。说到能源配比的方式，是不是也意味着是政府是来是要来需要来重启核电？其实新北市有三座核电厂做火力发电，那我们这么多的这个设备设施底下，阿公湾新北嘛欠电，所以有时候我们在能源配比的过程当中，只要安全无疑啊，核废料一旦妥善处理，尤其我们新北市有核电厂，要来确保大家都一旦安心安全啊，面对的事情。政府就要拿出方法来解决这个议题。